长，月色摇曳在心间，看城市与行人缠绵，苦咖啡也开始变香甜，只因你在我身边。你看那、啊、这青春不忘凝结成缘，再牵手下一程，下一个明天见。等候的发芽，擦肩万千的雪花，随风落下，一片一片写满了誓言。原来年中花开仍然烂漫，爸，嗯，哥，怎么还没睡呢？哎呀，准备睡了。是不是沙发太小了呀？要不你进卧室睡吧。没有没有，挺好的。我就是口渴了，起来喝水。那我去给你拿水。哎，不用了，这儿呢。你不是喜欢喝吗？我今天就去给买了。结果你回来的晚，我就放冰箱了。我又怕明天坏了，我就给喝了。好喝吗？还行，就是太甜了。我尝尝。嗯。是太甜了，这个是全糖的，我们平时都喝三分糖。怪不得呢。坐一会儿。行，走。你喝吧，你喝了，太甜了，我喝不动了。行。小兔啊，有个事儿我一直想问你。你当初上大学报志愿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报医大了？其实我当年报了，但是分不够，我就赌气说我根本没报。其实如果分数够的话，我愿意上医大。你知道我当初，为了考大学，为了考医大啊，那时候，哎呀，真是遭罪。那个时候每天放学以后啊，我要骑着自行车，跑2个小时的路去补习班补习。啊，冬天天太冷了，实在受不了了。后来我就住在我们班一个家在县城的同学家里，在他们家有个小仓库，在里边支张床，我就睡那儿。哎呀，冬天的夜里太冷了，你晚上睡觉的时候都不敢脱鞋，戴着帽子睡。那会儿可真是苦啊。可是再苦，我也一门心思的要考医大，因为医大是我梦寐以求的，那是我的理想。那后来考上医大没多久，我就认识了你妈妈，不是在我们大学。他那会儿在成教的护理学院。哎呀，上医大呀，彻底改变了我的命运，让我收获了爱情、婚姻，让我有了工作，
有了家庭，也有了两个儿子。我都没听你说过这些，你一直都太忙了。不是因为忙，是我忽略了。我这些年，我忽略了你妈妈，忽略了你和小野。这些年在医院呢，见了太多的生老病死，我真把自个儿当救世主了。哼，每天在医院里见到很多的疾病和痛苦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做得更多。我想当主任医师，想当科室主任，想考职称当教授，还想当院长。忙着忙着，我就忘了自己还是一个丈夫，是两个孩子的父亲。小豆，我不是一个称职的父亲，妈妈对不起你。爸，没有。小桃，妈妈也要给你道个歉。妈，对不起。儿子，妈，要道歉的人是我。爸，妈，作为儿子，先走的人却是我。我向你们道歉，对不起。你也不能放弃自己，好不好？咱们一家人都不要放弃，好吗？嗯。接下来这几天，咱们就不说什么生不生病了，你们俩就陪我把这周过完，陪在我身边，就像小时候那样，行吗？开了，那你稍微一段吧，走。你不是刚来吗？哦，我本来想进去看一眼的，没什么事儿，我今天也不直播，你走吧。你车停哪了？哦，你要去哪儿？咱俩顺路。顺路，顺路。学长，你们这个周末是不是要一块去踢球啊？啊，对，俱乐部友谊赛。我和陈光普说。我和小雀一块去，他不让，说林拓也去，怕见面尴尬。我这不想着给他们制造点机会见一见吗？这俩人分手分得莫名其妙的，又都倔。小雀这边明明放不下，却死活不承认，谁也不肯低个头。我们要是再不帮着点，他们俩真就没机会了。
学长，你觉得呢？林妥先给我发微信说他来不了了，而且还跟公司请了一星期的假。他咋的了？说他爸妈来了。他爸妈来了？嗯。这边家具、家居、厨房用品，只要是家里用的，这边都有。好看。到了，来，来。我儿子真帅。这个就是我设计的，不是吗？叫一起吃饭吧。还有个爱心呢，哈。你儿子设计的，你是当妈的，你不买一个？买啊，买，给你点赞。去的路灯不说话，平凡的树叶，平凡的落下，谁会在乎吗？我像风，也有遗憾吧。你听那吹散的年华，仿佛说着还有不舍吧。可是啊，人总要怎么样？长大。谢谢啊。时光呢，还算善良吧。来，怎么样？是还能有人想？冷的地方都给他粘好了。行，那时候再拿胶走。我像风，也快乐过吧。你听啊，捎来的牵挂，还有时间呢，多每一句话。哎，吹到几点你就回来了？你怎么不在店里盯着？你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那要不舒服的话，咱就别做饭了，要咱在外面吃去。那你要是不出去，说我给你点外卖吧，好吧？你想吃什么？吃那个螺蛳粉的，行吧？那行，那就点螺蛳粉啊！我现在给你点，好。加油！校长。不是说不来了吗？本来有事儿，忙完了就过来看看。怎么样？要不要踢两下？不了，我这胳膊还是不方便。你呢？你没问题吧？啊，我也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啊？我最近胖了很多，踢不了。胖就不能踢了？你俩有每周继续跟我锻炼。学长，哎，学长，我来了。学长啊。这是一杯荔枝的果汁茶，这里面有荔枝、白香果，还有桃子，我特意买给你的。今天加油！谢谢啊，不客气。哎呦，林拓心情不错呀，还有时间来看球，不用在家里陪爸妈、陪未婚妻啊。谁问去？学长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你能看就看，不能看就走，别在这造谣。我来看你的呀。哎，废话。那起来，玩具那个开始了。这样加油，等我啊！这样加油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你干啥去啊？来，来都来了，咱是来看学长的，又不来看他的。坐。
你不是跟我说他不在吗？那学长真和我说他不来，要不然我能拉你过来吗？那谁知道他又来了呀？让我坐这儿待着不尴尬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，那咋的？他在的地方你还都不能在了？那分个手，你移居到外星球得了。就这么大点地方，难免能碰到。再说了，你又没做啥亏心事儿，你怕啥？就在这坐着，坐好了。谁心虚谁知道。加油！想走吗？想走我们就走，我给学长发微信。待着吧。学长加油！学长。以后能看到足球。看到小雀的机会不多了。好好球！学长加油啊！学长，防住！好好球！学长，漂亮漂亮！传！冲啊！别停啊！学长，把球过来！防住防住！学长加油！学长加油！学长，接球！盯死他！球！哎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回防！加油！加油！大脚，快！往前压，往前压！进了，进了！好球！经过再次系统的检查，现在可以完全排除免疫介导的假的渐冻症的可能。那么现在林拓的症状呢，也有进一步蔓延的情况，所以你们要做好相应的心理准备。你走神了，当医生了不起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现在自己儿子生病了，你治得了吗？你说话呀你！你倒是想想办法呀！这不是随便想想办法就能解决的普通的病。咱们现在需要做的就是做好迎接这个不幸的心理准备。迎接什么？你让我迎接什么？迎接我自己的儿子去死吗？你说的什么鬼话呀你！这不是你不想就不能发生的事。你也在医院待了这么多年了，你也看惯了太多的生老病死，这个道理需要我向你重复吗？那能一样吗？那是我儿子，那是我生下来养大的儿子，那不是我儿子吗？就你一个人难过，这是我一个人造成的吗？难道不是吗，李守贞？你关心过他们吗？啊！你心里只有你的仕途，说得好听点是事业。你早就忘了，你还有老婆，你还有儿子，你就会对他们说考高分，考一大。你给过他们笑脸吗？你抱过他们吗？你爱过他们吗？你这个父亲根本就不称职。
我们从小到大要经历无数次考试，上学的时候考试要成为好学生，上班要考级成为好员工。考试是公平的，不及格就会被淘汰。可做父母这件事儿却没有考试，我们的孩子没有机会选择谁成为他们的父母，他们生下来就要接受命运的安排。因为缺了这场考试，所以这件事没有公平可言。有多少父母真的审视过自己是否称职？即便你深爱着自己的孩子，那也不是不称职的借口。小托，我和你妈都很爱你，可这场考试我们不及格。干什么？哎，你干什么？何金迪，就我位置，你坐后面去。你有病？你下来！你才有病呢！这事儿啊，谁有病，谁自己心里清楚。你说话注意点，何金迪。不是小雀呢？啊，他回店里了吧？我说大姐，我们兄弟局，你走吧。啥意思啊？他俩分手了。怎么，咱们就不是兄弟了啊？谁跟你是兄弟呀？我乐意跟你是兄弟。我呢，其实也没啥事儿，我就是想看看你们这些兄弟们一天到晚都在干啥。学长，开车。走吧，走走走。这个是什么？这，嗯，哎，这个好吃，哎，我给你加一个那个，什么菜啊？这个一个什么菇吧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。哎，什么意思？让不让人吃饭？不是那个，是不是没你爱吃的？要不点点你喜欢吃的？不用，学长，你点挺多的了，我不吃，没什么胃口。没什么胃口，你出去啊！你坐这里干嘛？我来看看出轨男长什么样。记在脑子里，以后好避雷。你说谁？他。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没什么误会，就是他出轨，劈腿。林拓，你敢说你没有做对不起小雀的一件事吗？你敢吗？来，有本事今天把话都说清楚。林拓，我何心迪要是有一个字冤枉，你就出来解释啊！你说呀、啊，没什么好解释的。那你就承认了。林拓，你是不是劈腿了？你是不是对不起小雀？林拓，你说出来啊！跟我出去。我不去。你出去，我跟你聊一下。干什么？我没说完话呢。你没完了是吧？跟我出来。陈光谷，你干什么？跟我出来。陈光谷。管我出去那话说，出去出去出去！陈光谷，你别动我！出去出去，我跟你说。陈光谷，你坐着，你也疼我了？你没话没说完，你干嘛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疼死了！你是不是有病？何心迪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我告诉你，林拓没有出轨，也没有做对不起安之雀的事。你再骂他出轨，骂他不要脸，饶不了你。赶紧走。何云迪说的是真的吗？啊？那你为什么跟小雀分手啊？他为什么要说这种话？而且你最近为什么老是请假？你身上这伤怎么来的？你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别问他了，学长。他生病了，
右手不能动了。黄浦，我说他右手已经不能动了，就这个样子，现在就是这样的。陈光浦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还在藏？你要藏到什么时候？都现在这样了，还要藏？什么时候算个头啊？你左手不能动了，还藏得住吗？以后坐轮椅了怎么藏？让别人误会你爽是吧？喝水，喝水。学长，你说这个世界上会不会真的有神啊？如果有的话，你带我去拜一下，让他们救救林兔。能救林拓的只能是人，不管情况有多糟，不管有多难，我们都得帮他。你听见了吗？有没有人？求求你们了，救救我兄弟吧，救救林涛，我求求你们了，求求你们了，我姐，他俩这些天咋了？多明显呀，吵架了呗。他俩不会谈恋爱了吧？你觉得他俩能谈吗？我觉得呀，光谱哥有点喜欢心理姐姐，心理姐姐喜欢学长，学长喜欢你。你小小年纪怎么参透这些的？这有什么复杂的呀？这不都是明摆的事儿吗？你也不要觉得事情比较狗血，这一群人当中往往都是这种关系，不然不可能往一块凑。我跟你说呀，咱们咖啡店有咖啡店的关系，旁边餐馆有餐馆的关系，厨师喜欢服务员，服务员喜欢经理，经理他有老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倒垃圾的时候聊到的呗。你喜欢谁啊？我告诉你，不要告诉别人啊。我觉得下边那个柠檬茶的女孩不错。怪不得你老去那儿买东西，你早说呀，我认识他，我帮你介绍。这个不急不急，这种事情得靠自己，水到渠成。何心迪，谁让你注销游戏账号的？不是，你怎么敢动了呀？下次给我解释清楚。他想指定得谈，等着吧。爸妈，我知道你们在商量提前退休的事儿，想过来照顾我。我特别理解你们的心情，但我这个病是个漫长的过程。在我还能照顾自己的时候，我不想提前就过上那种病入膏肓的日子。
我希望你们依然把我当成一个正常人。如果有一天我必须需要照顾，那到那个时候你们再过来也不晚，对吧？最后这点还算健康的人生，我想留给我自己。我还想继续工作，现在还不是躺下的时候。这就对了，男子汉就应该有这种气势，就该这样。你有什么想做的事情，尽管去做，我和你妈妈绝对支持你，尊重你。明天呢，我们两个就回去，啊，有什么事儿，你随时通知我们，啊。二，你先回去，我再留几天。儿子这么大了，还没事的，没问题。明天跟我回去。什么没问题啊？你看他那右手都这样了，穿衣服都不方便。我又不影响你，你该上班上班啊。妈妈在这儿给你做好吃的。妈，我这左手不是可以吗？饿不着自己的。对，就这么决定了。明天一早啊，咱们就回去啊。快吃吧，妈。今天是不是有球赛啊？欧冠半决赛是不是？对对对。你赶紧赶紧赶紧吃。陈光头，你啥意思啊？想退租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个房子我可是跟房东签了一年的合同的，你现在退租了，房租怎么办？我一个人付吗？我什么时候说要退租了？那你这，你这干啥？啥意思呀？你管我啥意思？你跟我什么关系？你管我？合租合伙的关系，我不管你管谁啊？那你注销我游戏账号的时候，忘了我们有这层关系？陈光普。为了个破游戏账号，你要和我翻脸是吧？啊！你当着学长的面把我提溜出来的时候，我以后怎么见学长啊？咱俩谁先霍霍谁的？何心迪，我明确告诉你，学长不喜欢你，人家喜欢的是安之雀，你老是扒人家没有用，脑子清醒一点。谁说我喜欢学长的？我单纯仰慕不行吗？谁说我要跟他谈恋爱了？我们是纯洁男女关系。行，明天给我搬走。你现在就立刻，东西别留，都给我搬走。但是你房租一分钱也不要少。我，你就喂。我要去约会了，学长。哦。你知道有很多优秀男青年在追我吧？知道，啊不是，不知道，之前不知道，现在知道。很好，我从来不缺男朋友的，追我的男生都是非富即帅。我之所以现在单身，是因为我要打拼事业，没心思谈恋爱，所以我暂时不考虑任何异性对我的追求。你明白吗？明白，这样挺好的。小秋刚失恋，所以他也不可能和别人在一起。我们俩现在都实行单身主义计划，30岁之前不考虑结婚。好了，我要出门了，麻烦您让一让。哦，祝您下午茶愉快，再见。再见。他怎么了？不知道今天受什么刺激了，一过来就跟我说要跟我一起单身，还说谁都不能嫁，男人都不是好东西。和光谱哥吵架了呗，这一般啊都是要在一起的前奏。你别理他，他老不正常。你今天要点什么？啊，那个来一杯冰美式带走。好，稍等啊。谢了啊。哎，妈！哎，早饭吃了吗？还没呢，一会儿学长过来接我，我跟他一块儿吃。啊，好嘛好嘛，啊，替妈妈谢谢他们哈。知道了，我先去洗漱了啊。哎，别挂，
你爸来了。啊，儿子。行了行了，你去忙吧。爸。哎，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我们这儿下雨了，重庆那儿天气怎么样啊？我这边还没下雨，但是天有点阴。啊，出门记得带把伞啊。嗯，知道了。走，校长。好了。你真不打算让小雀知道？嗯，不想他知道，但他早晚会知道的。那就越晚越好吧，最好等他有了新男朋友，过上新的生活。到时候就算他知道了，也都过去了。你怎么知道小雀他不能接受你这个病呢？是我不能接受我的病，更不能接受我连累他。只是谈恋爱呀，我凭什么让他二十来岁就来照顾我一个病人呢？但他应该有知道的权利，他至少可以选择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他以为你不爱他，他被抛弃了。你让他怎么接受你给他安排的这一切呢？学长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小雀知道了，那他该怎么办？选择继续跟我在一起，然后就要过上照顾一个残疾人的生活；选择不跟我在一起，心里就要背负弃我而逃的愧疚。无论他怎么选，对他来说都是灾难。我很认真地想过这个问题。我也想过编理由找借口，让这个分手看起来顺理成章一点，可对他来说都是伤害，还不如就简单一点，就像现在这样。你能理解我吗，学长？明白。走吧，坐好了啊，出发。澳洲肥牛，叔叔阿姨。哎，我们把他照顾得可好了，叔叔阿姨。放心吧，妈。嗯，放心吧，叔叔阿姨。放心，放心，谢谢你们俩。快，林头再吃一口，快快快！哎呀，你们俩也自己也吃啊？你们吃吧，吃吧，快吃吧。他们从问我。不要来。没吃饭呀、啊？说啊，我刚刚烤个蛋糕呢，你吃。分别到底是为什么？要用尽一生折磨。我曾迷惘深渊，不再有快乐。
切割，最后承诺的是耀眼的泡沫，怪我不懂生散患难难一个身，他为阴天赋予了颜色，还要写下那些过往乘客，多少至死不渝，最后都难以愈合。那些因生而碎的，是我的心，是我。腿部的情况总体上还不错，但是呢，要逐渐减少单独行走的这种情况，还是要避免再次摔跤了。这个阶段安全是非常重要，是我如果外出的话呢，还是要把这个轮椅用上。好，要全面的调整自己的生活状态，真正的接受这个病了。学长，嗯，我这检查完也没什么事儿。你赶紧回公司忙吧。行，那你照顾好林拓啊。嗯，咱不工作，就是打电话。嗯，拜拜，学长。走吧。广博。嗯。我想去一趟华为。行，送你去。走。下次光想失踪，我离走。